早安、午安、晚安，大家好。我从11月份就感冒了，咳嗽、流鼻水。那我因为这透明的鼻涕嘛，然后咳嗽也没很严重，我以为一下子就会好了，没想到整整拖了我1个多月。那现在还在吃药。那我那时候看了第4次的时候，我就以为说我已经看4次了，症状应该快停了吧，就自行停药。没想到自行停药的隔天又继续咳嗽流鼻水，所以我又看了第5次。现在大家画面上看的就是我第5次医生开的药。然后呢，我就发现停药其实是要有一个技巧。像这一次第5次医生开的是白天吃2次，还包括药水，还有睡前1次。那停药的话，基本上是先从睡前的药先停，也就是睡前你药不吃，半夜也不会咳嗽流鼻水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吃。如果半夜又起来咳嗽流鼻水，你就必须起来把睡前的药吃掉。那如果连续2天你睡前都没有再有任何症状的话，你第3天呢就可以开始试着要停白天的晚上的药，也就是白天早上的药要吃一样的，晚上的药呢就是减半，也就是像咳嗽药水就是从10cc 改成5cc。那像这次医生开给我有1颗的、1.5颗的、0.5颗的，1颗就是变成半颗，1.5颗的就变成1颗，至于0.5颗就是不要吃，也就是晚上的药先停，然后停2天之后没事，再停白天的药，这样就渐渐的把药给停了。最近天气变化大，忽冷忽热的，大家多注意身体哦，拜拜。